关了嘞。啊，就行啦。我们还是有机会，就是说。不知道。主任，这上面有刀了。好，来，来。你喉咙有事啊？喉咙有事啊？我没事啊。这么好。快有。这样子。在谁？要。他没有事，他一直要他生气。用笑这样，都还是一个做。我们每天开关了。啥？